自我重心啊，诸位朋友可能会听不明白，我用一个比较白话给你们看，叫自私。诸位朋友，您现在拿到一颗很好吃的巧克力，你第一个会想到什么？会想到谁？我们刚刚讲啊，人要诚信，第一个想到谁？好，我在一次课程里面刚好有三个答案，坐在前排有一位30来岁的年轻人，他说赶快吃下去，他很老实哈。后面两排有一位女士啊，40几岁，她说啊留给孩子吃。在后面一点有一位60、70岁的长者，他说先给父母吃。诸位朋友，哪一个人有文化涵养啊？哪一个30几岁还是40几岁还是60几岁的？60几岁，可是60几岁的人可能不是自欧，30几岁的人可能是大学毕业哦。所以学历越高，不代表他有文化，不代表他懂得做人。所以我常会跟小朋友说，我说大学毕业有没有文化？哦，他们马上说有。我说不孝父母有没有文化？哦，他们说没有。我说大学毕业不孝父母有没有文化？他们答不出来，被我骗了。所以人的认知错误了，真正的文化道德涵养就在你的一念之间就见分晓了。30几岁第一个念头想自己，所以自私。40几岁想孩子，对不对？现在人慷慨激昂，对。您假如回到200年前，你可不要这样讲，你会被人家笑，人家会啊觉得你没有智慧。因为当你拿到好吃的东西是先给孩子，你已经给孩子错误的示范，他会想到谁最重要？我最重要。你已经在长养他的什么？自私。但是你这一块巧克力假如是拿给爷爷奶奶，这孩子在旁边看爷爷奶奶笑得这么灿烂，他会很感动，你中了他为人子之道。